草原的夏天就这么短暂，夏天走了，就那么热了几天。秋天来了，哥，还有二十来天该打草了，又开始忙了。姐夫，你俩别研究夏天秋天了，我想喝秋天的第一杯奶茶。行，我给你做秋天的第一顿羊蹄子。这可是攒了一段时间的羊蹄子，今天吃吧。羊蹄子先好好洗洗。弟弟倒水，好嘞。 这个得好好洗一洗刷刷，嗯。羊蹄子洗好了以后，还得把这个里边的毛囊去掉啊。这个就是毛囊，哎，去掉这个就行了。姐夫，这羊蹄有啥好吃的呀？除了骨头就是皮。呃，这可、个、是满满的丹麦胶呢，而且是草原独特美食啊。嗯、羊蹄子洗好了，嗯，先焯水。这可、个、得好好焯个水，嗯。 放点大葱，再放点草原四十二度。先焯水，我们进去喝点茶。嗯。羊蹄子这可焯好了。嗯。<看>最后一个了。嗯。把水倒了吧，弟弟。好嘞。锅热了，放植物油，放，放葱蒜。今天姜没了，放点豆瓣酱。 火了火了，放点香辛料，树叶、树皮、瓜子这什么味啊？放。再放干辣椒，火了火了，火了出呛鼻子的香味。一弟快水，快来<啦>快。好嘞，焯好的羊蹄子放，放一块老冰糖，生抽、老抽一起抽，给它点颜色。好嘞，再放一把黄豆粒那么大的。 煮入大粒盐，砰！滴滴盖上锅盖，煮它两个小时，软烂脱骨的时候拿出来。好嘞，嗯、先进屋。